外孙来电。接呀！不用接，他就那点事儿。快点接！哎，老爷，你整回来多些呀？我还没去呢。那你抓点紧呐，我对象下午就来了。行，我知道了，下午你来取来吧。咱俩赶紧走吧。行，走。老伴儿，你拿它干啥呀？那我就知道了。今儿要是整多，咱俩也留点呗。咋你也想吃了？呐，我今儿尽我最大的努力。好嘞。老伴儿啊，快到了吧？快了，今天大餐就是了。老伴儿，哎，快全我进山了。好嘞。老伴儿啊，快到了吧？马上。听到水声了吗？听着了。马上就到了啊！哎呀，好一个，这儿了这儿了，看见了看见了，咱俩先下网吧。不的，有点小啊。我也抓一个，你看看。那啥呀？你看看。知道了，等咱俩下网去吧。好嘞。哎呀，进去了进去了。咱俩快去抓去吧。行，等一会儿。咋的了？你去把那锅刷一刷。干啥呀？我先给你做一锅。你连调料都没有，咋做呀？你看这是啥？蒜蓉酱啊？你从哪儿整的？这是我买的蒜蓉酱，搭配喇叭，嘎嘎好吃。我对比了很多平台，这个一单不到9.9块，看我这囤了好多，都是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的，确实实惠呀！咋买呀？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，或者点评论区就能买，操作优惠券限时发放，你也去评论区看看啊！你别激动，回家我就看，你牙就掉了，走去抓去吧。这个锅像刚才一网。哎呀，这2根大呀！是吧？我看看，你看看，是不小？哎，这不包网的吗？老妹儿，你快来这个一堆！快来，快来！在哪儿呢？这个缝里头呢。哎呀，是不少啊！你别整那柳更子了，咱俩挨着掏吧。看哪儿也没有了。哎，来一个。爸，哎，你往上去，往下去。好嘞。还有这么大的呢？多大呀？说话呀！还不给我看？哎呀，这书本里能有吧？哎呀，这色儿特殊啊，这家伙不小呢。哎，这个大爷，这个还不少啊。哎，还有一个。哎，这俩呢？哎呀，这鲤鱼不少啊！哎，来一个。哎呀，又来2个。哎呀，这里也不少啊，这个这么小啊。哎，这个大爷，我老伴儿这回不一定能有我整的多了，还得上面都是大个的。哎，这俩又一锅。干他一下子！啊！哎呀，这里全是啊！哎呀，好夹！这回肯定比我老伴儿整的多了，一屋啊！你还得有啊，抠啊！哎，哪儿跑？这里多呀！
我是不是都跑进去了？我看看，不掉下去了吗？这辈子多幸运遇到你，多哎，想进来即便也不少了，是老伴干净。儿，快来骑网啊！不顾劝说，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。风餐露宿，颠沛流离。呀，不少啊！你去骑那俩小网去，我自个儿捡。好嘞。这喇叭咋这么少呢？这玩意儿他不愿意上。除了胜利没什么足迹。夜里回老首伴儿啊患难岁月够了吧？够了，我就不吃了，都给他吧。那能行吗？咱俩再留点就没有了。谁说的？往里倒，等我。拿了，把小光给我。我不吃了，老伴儿。不行，等我。老伴儿，等我。我希望花开是你，叶落是你，白首不相离。我不爱你，谁爱你？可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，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远行。这些应该还差点，走。撤，够了，走。老伴儿，你又整多些啊？肯定够你吃的，走。吃那碗回家，走。大的给孙拿走，小的留咱俩吃。好嘞，这些给孩子留吧。这辈子多幸运遇到你，多想即便也是感激你。孩子事儿也办了，老公我也吃到嘴了，今天真开心。哪天我不让你开心呢？拉倒吧，一天就领我上山下水了。再后来看我公你知道为啥我总领你去吧？为啥呀？因为我知道相互陪伴最重要。除了胜利没什么足迹。夜里回首患难岁月，我泪流不已。